你说我咋就吃不胖呢？那不是白吃吗？什么？白吃？我以前在我们学校可是学霸呀，别人都说我是美貌与智慧并重。什么病重？那还不赶紧去医院？医院干嘛？你不是病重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姐姐，幼儿园放假了，妈妈想给你报个特长班，你喜欢什么呀？我喜欢烤鸭子。啊！你别笑，就你这四体不勤，五谷不分，还想学烤鸭子？妈妈，你说实话，是哪五谷？我肯定分得清。你觉得妈妈说的准吗？子贤，你怎么又欺负隔壁奶奶家的小孙女啊？你知道人家怎么说你的吗？知道啊，他们说我和你小时候一模一样。哎呦我的妈！不好意思说，哪有的事，胡说八道。妈妈，八道是什么意思啊？八道指的是……别问了，我也刚才就不知道。哎呦我的妈！